而越到傍晚，风雨的情势似乎开始加强了，因此花莲市长魏家彦特别在警方和国军人员陪同之下，前往所辖的土石流警戒区域来进行预防性的撤离工作，安排居民到临时收容所，要做好预防工作，避免意外发生。医生，不好意思，有人在吗？有人在吗？中台小犬来势汹汹，四号下午，花莲市长魏家彦在同仁及警方还有国军人员陪同之下，前往国府土石流警戒区域进行预防性撤村，安排居民到临时收容所。那早上开完我们防灾汇报后，那下午我们就进行保全户的一个撤离后，那在这边也要感谢我们自强派出所，那还有我们后备，还有我们军方后等多个单位后来协助我们撤离我们保全户哦。那在这边非常的感谢哦。那在这边我们李干事也会重复的跟里长后重复的看保全户有没有回来后，总共是13户后，那总共是30人后，那目前其实大致上了解，基本上他们都有安置的一个地方后，那如果没有安置的地方，我们有5周饭店可以让他们有一个安置的空间哦。那其实大部分我们在昨天跟前天都有先告知我们的保全户哦，可能我们有跟他说后，今天可能晚间的风雨会非常的大，那请他们务必一定要看寄居在我们的亲戚家后，还是到我们的五洲饭店去度过这个台风夜。中台小犬路径不断北修，中央气象署也预估在4号、5号这段期间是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一个时间点，特别是东半侧可能在山区的部分受外围环流影响，有机会会达到局部豪雨等级以上降雨。市长魏家彦希望能够提前做好防台准备，将有可能的损害降到最低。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